嗨，各位好朋友们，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在频道上，首先要感谢各位的支持。我们自从2020年10月20日开始呢，开播这个频道，目前订阅人数已经突破1410人，谢谢，感谢大家。可见呢，在频道上面呢，好多喜欢唱歌的好朋友啊，岳云会一本初衷呢，来介绍推广更多好听的歌曲给大家。今天要介绍给大家的这首呢是蔡小虎先生演唱的《心旧鬼》。这是一首台语的歌曲啦，有学生甲我讲啦，台语歌听，台语啦，台语这个语言听讲强要濒临绝种安尼，哎呀，咱安尼爱继续努力的唱台语歌努力的用台语来沟通来说话让这个语言呢唔通没落，唔通无去啦来，首先甲大家介绍这首歌呢，作词作曲拢是江志峰先生，这是一首升 C 调的4拍子的歌曲，伊的速度是1分钟68拍啦咱那个节奏器拍开拍开来，头一个音呢是咪这首歌呢，因为是男生嘛，男调有点高啦我有降 key 先跟大家报告，咪1 2 3。咪嗦啦，嗦咪嗦咪瑞2 3，咪嗦嗦啦，金兰灯，要加装饰音，爱兰邦，爱兰邦，咪嗦咪嗦咪瑞2 3。哆瑞咪咪嗦嗦啦嗦咪瑞咪2，从这边。哆瑞咪咪嗦嗦啦嗦咪瑞咪2，再一次咪嗦啦嗦咪嗦咪瑞2 3，哆瑞咪咪嗦嗦啦嗦咪瑞咪2 3，我们唱歌词，金兰灯，海兰邦。阵阵忧愁，更加添心乱，心烦歹势忧愁，请有装饰，瑞咪，阵阵忧愁，更加添心烦，有装饰音再来一次，金兰灯2 3。爱兰邦，阵阵忧愁，更加添心烦。咪嗦哆瑞2，哆瑞咪啦哆2 3，啦哆瑞咪嗦嗦啦哆啦。好，来，咪嗦哆瑞2。爱一人经过一关，哆瑞咪啦哆，哆瑞咪啦哆，哆瑞咪啦哆爱一人经过一关2 3，啦哆瑞咪嗦啦哆啦2 3。啦哆瑞咪嗦啦哆啦2 3，尽管难过心愈乱，尽管难过心愈乱。好，这个呢 A 调就唱 A 段就唱完了，来，我们把前面这一段连起来再唱一遍，1 2 3，情难断，你要难断还是要难断拢会使啦爱难放情难断，
爱兰芳，阵阵忧愁，更加添心烦。爱一人，经过一关二三，情关难过心如乱。咪嗦啦继续。嗦咪嗦咪瑞二三，哆瑞咪咪，嗦嗦啦嗦咪瑞咪二，再一次来咪嗦啦，咪嗦啦，嗦咪嗦咪瑞二三，哆瑞咪咪，嗦嗦啦嗦咪瑞咪二三，情难离。离海乱，阵阵海风，吹魂烟不散。情难离，离海乱，阵阵海风，吹魂烟不散。海风，海风，海风，有没有啊？这有装饰音了。来，情难离，情难离，离海乱。阵阵海风，吹魂烟不散。咪嗦哆瑞二，瑞咪咪那哆二三，咪嗦哆瑞二，瑞咪咪那哆二三。爱一人，我过千关二，再次爱一人，我过千关二三。咪哆瑞哆瑞咪瑞咪嗦嗦嗦咪嗦啦二三。哎，这一句呢音更多啊，我们多唱2遍哦。来，咪哆瑞哆瑞咪瑞咪哆瑞哆瑞咪瑞，这个连起来很密，对不对？咪哆瑞哆瑞咪瑞咪嗦嗦咪嗦嗦嗦咪嗦啦二三。来，从这里连下去哦。来。咪哆瑞哆瑞咪瑞咪嗦嗦嗦咪嗦啦二，再一次。咪哆瑞哆瑞咪瑞咪嗦嗦嗦咪嗦啦，再一次。咪哆瑞哆瑞咪瑞咪嗦嗦嗦咪嗦啦二，唱歌词。心骑白马也去过三关，三这个肚子一定要停下，为什么？因为低啊，这个音蛮低，三关啊，好像你的肚子有共鸣，有 echo 一下下哈这样才不会都压在喉咙哈，请记得要这个核心 hold 住，肚子停一下来。爱一人，从爱一人来。爱一人，我过千关，心骑白马也去过三关二三。停停停，咪哆西啦，咪嗦啦咪咪嗦。哎，我们看到这里有2条线啊，前面是主歌，后面就副歌了哈。来，我们从这里爱一人，然后连下去咪哆西啦哦。爱一人，我过千关二三，心骑白马也去过三关，有没有停一下？1、2、3，咪哆西啦。咪嗦啦咪咪嗦，为怎样啊？伤我千万回，伤我千万回吼，为怎样啊？1、2，为怎样啊？伤我千万回啊，就唔甘愿的啦。为什么那要伤我千万回啦？吼，来，一样从这里来，1、2、
为怎样啊？伤我千万回。瑞瑞咪嗦啦嗦啦嗦咪儿，咪哆西嗦啦，啦西啦嗦咪咪二三。哎，我们从这里来。瑞瑞咪嗦啦嗦啦嗦咪儿，咪哆嗦嗦啦，啦西啦嗦咪咪二三。来叫我的心来，为怎样啊？然后连下去唱歌词哈，来1、2、3，为怎样啊？伤我千万回4。叫我的心照你过，又搁一回，伤我千万遍。哦，就唔甘愿的啦哈，很不甘心来，一样。我们从这里来连哈，从这里来连比较好连啊，不然呢，这个哈力气呢连不上来。1、2。为怎样啊？伤我千万回3、4，叫我的心照你过，又搁一回，伤我千万遍。咪嗦哆瑞，咪嗦西啦西啦嗦啦2、3。咪嗦西啦西啦嗦啦，哎，爱低咪呢？咪嗦哆瑞2，咪嗦西啦西啦嗦啦2、3。再次来，爱低咪咪嗦哆来1、2、3，咪嗦哆瑞2，咪嗦西啦西啦嗦啦2、3。爱甜蜜，变成苦受罪，苦受罪啊！这个要轻轻的，轻轻的就拉过去。爱甜蜜，变成苦受罪。好，来，我们从这里来，为怎样啊来？要唱到苦受罪哦，来1、2，哎，圈圈的字呢，刚刚为了个答案忘了给大家交代，请记得要这个是闭口音啊，这个是促音啊，这里还有个闭口音的哦，来为怎样啊？来1、2、3，为怎样啊？伤我千万回。叫我的心照你过，又搁一回，伤我千万遍。爱甜蜜，变成苦受罪。4，好，再来一次，为怎样啊？来1、2。为怎样啊？伤我千万回，叫我的心照你过，又搁一回，伤我千万遍2、3。爱甜蜜，变成苦受罪2、3、4。啦嗦啦嗦咪嗦咪瑞2、3。瑞咪瑞咪嗦嗦咪咪西啦西啦嗦啦。啦嗦啦嗦咪嗦咪瑞2、3。瑞咪瑞咪嗦嗦咪咪西啦西啦嗦啦。好，我们暂停，喝一口水。来，我们唱这边。我的心照你过，好过风吹又弯又弯又弯，咪咪西，有没有？怎么样？对，你看的没错，咪咪要快一点，
咪咪是游玩游玩，哎，对，这样就对。凄美，哎，这个轻轻的就好了。我的心照你过，雨过风吹又怨凄美。好，来，一样，我们从副歌来，好不好？1、2。为怎样啊？伤我千万回，2、3、4，叫我的心照你过，又搁一回，伤我千万遍，2、3。爱甜蜜，变成苦受罪。我的心照你过，雨过风吹又怨凄美。好，这样呢，从头到尾就唱了一遍，对不对？好，再来就间奏，之后呢，又从头来。情难断，爱难放，阵阵忧愁，更加添心烦。爱一人，情过一关，情那哆瑞瑞，情关难过，心如乱。哎，第二次呢，跟第一次很像哦，来，情难离，离海乱。阵阵海风，吹魂烟不散。爱一人，我过千关，2、3，心骑白马也只过3关2。哎，主歌唱完了，接副歌来，1、2、3，为怎样啊？伤我千万回，叫我的心照你过，又搁一回，伤我千万遍。爱甜蜜，变成苦受罪。我的心照你过，雨过风吹又怨凄美。哎，这是第二遍哦，唱到这里来呢，有个呢，又怨凄美，是1、2、3，接这里，为怎样啊？伤我千万回，哎，这就是为什么刚刚我们这一段会一直唱的原因。这一段呢要唱3遍哈，从头到尾呢哈第一遍呢从头唱到这里间奏，第二遍又从头到这里，然后呢1、2、3，接这里，为怎样啊？哎，唱到这里，那么就结束了这首歌呢是蔡小虎先生演唱的，非常的好听请大家呢一定要给他学起来，尤其是男同学这首歌真好听好，今天粤语爱唱歌音乐教室新旧鬼就给大家介绍这边，我们下次再见，别忘了到 YouTube 频道来订阅、按赞、加分享哦，我们下次拜拜。